增长，田馥甄减法超清爽，香港开唱登热搜竟被小粉红骂。原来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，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陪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，一尘不染的真心。提笔田馥甄昨在香港音乐节开唱，剪掉留了多年的长发，新造型至少逆龄15岁。好久不见，好想念。我第一次带着剪短的头发在舞台上唱这些歌，好像不太会驾驭他们。喜欢吗？我也觉得挺清爽。皮皮的绝美逆龄新造型还一度登上微博热搜，只是小粉红们还念念不忘两年前的意大利面。正常人是不知道裴若曦访台吃意大利面就入华的关联，但皮皮原定5月参加天津音乐节，却因为小粉红抗议被迫取消。这一次成功登岗，小粉红依旧 keep up， 粉丝别想洗白，却是有毒的嫌疑，不表明立场，别来大陆赚钱，被粉丝吐槽没来呀，香港是中国不算大陆。看到绿色的光芒满满的灯台。谢谢大家远道而来。你们知道我现在就是有的时候会静坐啊冥想，然后我们人有就是七大脉轮，有的时候会做一些脉轮的清理，每个地方都有它的脉轮。我今天看到这个绿色的灯牌，我就想到了心轮，因为心轮的这个能量的颜色是绿色，所以我就觉得哇，绿色真的是呼应着我现在的心，给我的心很多力量。再多看看你们一眼，然后把今天你们给我的所有好的感受都收进心里面。好，对，我知道大家跟我一样都很期待演唱会，总有机会。只要我们都把自己照顾得好好的，总会相遇的，对吗？就像今天一样。